小市民心声，老百姓呐喊，欢迎收看中天第52法庭，我是赖丽英。这半个小时节目要告诉你司法真相，还有人性中不为人知的一面。有一名生物科技工程师叶先生，10年前从美国把 DNA 晶片技术带回来台湾，加入了国内第一家生物科技公司。当时公司是以增资股本的方式配给叶先生80万股，价值有1000多万元现金。这是公司有获利才会发给国税局，竟然是当成了薪资所得，以欠税的名义课他400多万元的税金。他告上了法院，法院没有还给他应有的公平，法界就批评了法院，连技术作价不是薪资所得都搞不清楚乱判，害叶先生被追税追到了妻离子散，还蛮惨的。10年前，国内第一家生物科技资讯公司基因数码，有交通银行、联发科董事长等大老板的投资。叶先生当时是副总经理。我在美国的时候是直接从 Stanford 那边他的技术学来的，说我的技术是不错的，所以我才带到台湾来。他不惜离开在美国的妻儿，回国贡献所长。技术在于如何把人体的 DNA 建制在晶片里，透过仪器扫描，可以快速知道基因发生变化，早一步防癌治疗。但10年后的现在，却被迫限制出境，账户薪资被扣走，妻子不惜和他离婚，靠朋友接济度日。叶先生10年前被延揽到基因数码公司，以增资的方式配发技术作价股票80万股给他，一股13.5块，计算相当于1080万元，但不是实拿，得待满3年才会发给。之后他买卖少数股票，只获得30万元。写信问国税局怎么报税，国税局竟然反过来要课他40%的税，大约400万。用技术股的方式是。之后你转让股票的时候，你卖了多少股票，那些钱才去缴税。想不到国税局1年多以后，他回函告诉我说，因为文件有瑕疵，所以我的股票不叫技术股，叫薪资所得。技术作价和薪资所得的不同在于，前者是买进卖出有实际获利才课税，后者是国税局认定80万股相当1000多万元都是薪资所得，要直接课税。法务部执行处就先把我银行的账户全的钱全部先收走，然后他就要雇主发函给雇主扣1/3的薪水。那我一直跟他说，你们扣税是因为我拿到的这些股票你扣我税，我现在把这些股票给你，你们也去建价，它值了380几万，为什么不能抵税？反正他就告诉我，就是不行抵税。结果叶先生和国税局打官司，4年来通通败诉。公司发给叶先生的技术作价股，有知名会计事务所的查核报告书，有经济部审核通过的新股变更登记。4年之后，国税局以这些文件有瑕疵，双方到法院争执，1到3审法官都判国税局胜诉，还说叶先生提的文件是和基因数码公司一起的见解。两个单位，经济部跟国税局看法不一样，最后所有的人经手的人可能都没事情，只有我要背400多万的税。政府的一个单位，我不管经济部或国税局，一个单位一定是错误的，但是错误的结果是由我在扛，对我非常不公平。那法院其实在这里面的判决，第一个让人很不能接受的是他只是一句话带过，说这个是基因数码公司跟叶先生一己的说法。那其实这样的一种判决书，我们觉得是完全判决不被理由。那为什么不可采？其实我们的法规严格的要求，你对于当事人败诉的判决，你应该要有很详细的败诉的理由，你应该要交代很清楚，等同于完全没有交代理由一样。经济部见到国税局胜诉之后，发文给基因数码公司全部作废，连同公司股票通通撤销，公司没了，叶先生股票全变成壁纸。与
倡案，外界再次关注到生技产业发展条例。2007年公布施行的时候，内容就说技术入股所得享有缓课待遇，延到实际出售股票日课税。再次说明有卖出股票才是实际所得。况且叶先生任职不满3年就离开，更不可能拿到当初公司要给的80万股。但最高行政法院认定是叶先生违约，还是以薪资所得需要扣税。他们在原来有一个约定，说这个是如果你任期未满3年的话，那我配发给你的这80万的股票，那其中的30万我要无偿的追回。那判决里头交代说，这个是属于当事人约定的一个损害赔偿，他还是薪资所得，这个绝对不是一个薪资所得的一个赔偿的约定。法院最后这一点完全没有交代，我们觉得这个是判决是非常令人诟病的一个地方。最高法院表示，法官是充分看了国税局和叶先生两边所提文件才做出裁定，驳回叶先生上诉。而国税局和经济部则是考量再三之后不做回应。叶先生这下股票都归零，国税局仍然要追税400万。拥有双重国籍的他拿的是美国护照回台，期限到了必须要出境。移民署建议他取消户籍就不必出境再回台。叶先生户籍一取消，又接到健保局通知取消健保卡，除非回复原来户籍。但问题是，叶先生被法务部限制出境了，闹到众叛亲离。他们只是认为说，国家要追我一大笔税，我后外面又欠卡债，我有这些麻烦，所以尽量不要跟我接触。好现实啊。是很现实啊。这路怎么走下去？生技人才成了活生生的人球。任何一个被国税局、被法院这样追缴的人，人生可能从此就变黑白了。更何况被莫名追税的还是叶先生，一个学成归国、贡献所长的生技人才，真的是蛮怨的。中央新闻在1年多前报道这个故事，经过追踪了解，现在叶先生来信告诉我们说，国税局对于这400万的税不追缴了，理由是已经超过5年的追缴期限。但是这个国税局通知不追缴的时间点，正好是叶先生写信给监察院，而监察院发函给国税局和经济部要调查整起案件的时间。叶先生现在也被解除限制出境了，回复中华民国国籍护照，希望他到美国和妻儿能阖家团圆。